迎收看十一节的感动时刻，今天要带您到花莲凤林的中华市场来逛逛。提到了中华市场，三十几年历史了，老旧又脏乱，但现在重新整修，市场里面有花布装点，有客家美食，这个客家市场希望能够吸引到更多的观光客来这里到访。有蓝山，有桐花，花莲凤林的中华市场走的是客家风。特别的是，不止外观有客家意象，走进市场更有味道。用客家花布当壁纸，也用花布装点摊位，这里一看就知道是客家市场。有客家特色的还有招牌跟商品。中华市场卖很多客家妈妈的好手艺，糖脆粿，真好吃。你做的吗？对。为了秀出自己做的客家好物，胡妈妈爬上爬下，忙个不停，整个摊位都卖客家味。先做完，要用水下去煮汤的，如果要干了，可以放三四年还没有问题。有的卖客家腌渍物，也有摊位专卖客家美食。在这里呢，可以买得到客家妈妈的腌渍物，而且像是客家菜包啦、客家的小红板，在这里通通可以买得到，也吃得到。凤林三宝：花生、蜜豆奶跟剥皮辣椒，这里可以一次买足。现在大家可以舒舒服服的开店摆摊，但以前可不是这样。以前外面下大雨，里面下小雨，老旧又脏乱。因为这个市场已经有三十年的历史，在获得补助之后才能焕然一新。以前比较脏乱，因为漏水啦，现在改得相当漂亮，这里很实在很，我们感觉是很舒服。老市场活了过来，连电费都省了一笔，因为改用 LED 灯，所以电费省了一半。市场五月份才重新开幕，未来积极招商，吸引游客到访。更多的空摊，那我们就要找这个空摊不想上一次，以客家市场为目标，因为在凤林有六成以上都是客家人。来到凤林，除了市场好逛，旁边还有客家文物馆以及校长梦工厂，旅游景点连成一线。凤林人努力经营，希望到访的游客能够感受客庄热情。花布的艳红引路，客家小屋吸睛，剥皮辣椒提味，老市场换新装，不变的客家热情迎着旅人，写下感动时刻。